另一方面，教育部规划从今年八月开始，大学招收大陆学生的名额将倍增到5700名，并且将扩大采认对岸的学历。而在今天的大专校长会议上，也有校长提案，希望开放大陆人士来台湾念在职专班。100学年开始，台湾开放陆生来台念书，3年来注册率不如预期。教育部还是规划今年8月新学期招收陆生名额，从现行的2850位增加到5700位。此外，对岸学历也将在扩大承认。就音乐啊、舞蹈啊、电影这方面，有10几所学校，我们也在做一个检视啊。未来因为这方面，他们其实从学术的发展的条件来看，其实都很不错的，所以这部分也会做一个进一步的一个处理啊。陆生名额和学历承认都规划微调。政治大学校长吴思华认为，两岸民间交流频繁，应该开放在职专班，可以招收大陆人士。就是很多的企业界，他们有大陆的经理来到台湾嘛，那但是他们是不能够来报名这个我们的 EMBA 班或者是其他的在职专班。除了想增加陆生名额，一手大学校长萧杰夫也提案开放香港复学士学生可以来台念一般大学。想要在香港再念学士学位很有困难，因为香港可以入大学的只有不到30%啊，他们的高中毕业生，所以他们还是很多人希望能够念一般大学的学士学位。因为国内生源减少，各大学想要争取更多外国学生。由于语言和文化比较没有隔阂，陆生、港澳学生与侨生是最重要目标，也才会在一年一次的大专校长会议，希望政府能有进一步松绑。记者林小慧、沈志明台南报道。